前两天 Claude 发布了最新的模型 Claude 3.7 Sonnet， 这是我们目前为止最智能的模型，它是一种混合的推理模型，几乎能及时的响应或进行详细的逐步思考。在它还是 3.5 的时候，它的编程能力就已经是公认最强的了。那么现在 3.7 它的编程能力又更上了一个台阶，所以今天我们就主要来测试一下它的编程能力如何。在后半段呢，可能还会进行一些小小的文字测试。至于测试的问题呢，都是我从网上找了一些非常热门的问题。参与本次测试的都是一些主流的 AI， 考虑到可能会用到 3.7 的推理功能，所以我给它进行付费了。免费用户是用不了这个推理的。这里呢，他也对我表示了感谢，说感谢你成为一名专业人士，老狗。感谢的话就不必说了，希望他不要封我的号。那么参与测试的第二位选手呢，就是 Gemini 2.0 以及马斯克的地表最强模型 Grok 3 ChatGPT。那么最后一位呢就比较特殊了，他是国内著名的一位数学家，名字呢是4个字，叫做迪普希克。不只是在国内轰动啊，同时呢还扬名海外，还有一个亲切的英文名字叫做 DeepSeek。我们先从最简单的开始，首先我们让它创建一个 3D 球体，围绕 Y 轴旋转，具有动态照明效果，使用 Three.js。然后点击模型这里，在下面可以看到推理模型，我们可以选择下面这个，更适合用来写代码。然后发送，只思考了3秒，看来不开这个思考也是可以的。哦，它已经写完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球正在旋转，是有一个灯光随着它在转。O3 mini 的效果呢是这样的，没有转呀，卡在了这里，不知道为什么。地表最强模型呢，它思考了57秒，给出了答案，写的同样很短啊，我们复制来看一看。那这个呢就是 Grok 3写的 Y 轴旋转，然后一个球体，有灯光，这个灯光好像焊在了球上。好，我们来看 Gemini 的，它呢也是个绿色的球，只不过好像卡住了，没有在动。然后是迪普希克迪老师啊，迪普希克不愧是我们国人的掌中宝啊，他搞的这是闪耀的灯球，上边有一个一直在闪，一个一直在转，还可以吧。第二个问题让他写一个功能齐全的计算器，同样非常简单的描述，看他能给出什么样的效果。这个代码的名字呢就叫功能齐全的计算器，他很尊重我的想法。现在他已经编写完成了，我们来看一下 UI 呢是不错的，1+1等于2，试一下清零，然后是可以清零的，999乘999 9981。然后呢是 O3 mini 老师他用的 Python 运行一下这个脚本，运行，它没有页面，1+1等于2。好，功能齐全。清零怎么说呢？错误。好，滚吧。Grok 3葛老师思考了44秒，也是用 Python 来写的，跟 ChatGPT 写的呢不能说是毫不相干，可以说是一模一样啊，一样的屎。Gemini 老师呢，以为我自己要写一个功能齐全的计算器来给他报备的，他给了我一些建议啊，真的是非常的详细啊。我永久搬掉了 Gemini 2。接着看我们的迪普希克老师，迪老师的思考呢又臭又长，但是他是为我解决呀，他为我着想，真的是背后的原因令人10度烧伤。1+1 99乘以99，怎么归零呢？让我们说中文。我们总结一下这个战况啊。DeepSeek 老师思考了108秒 ，Grok 老师思考了44秒。O3 模型呢是屎。我们的 AI 5排小队在本次比赛中呢被我禁用了2位，分别是糖到没边的 ChatGPT， 还有一个试图教我做事的 Gemini 2.0。那么后面的内容呢就只有3位大将。第3个测试题呢来源于一则的帖子，请制作一个非常具有设计感的巴拉巴拉，1分钟内就能得到一个惊艳的 UI 页面，明暗2种都有。好，我们复制。直接来问他呢只思考了5秒就开始制作。我们来看一下效果。现在呢他已经完成了这个设计。我去，这个小动画，它这个代码呢也比较长，我没想到还可以写这么长。看看我们的掌中宝迪普希克老师。好的，用户让我制作一个非常具有设计感的，可以加入一些动态特效，比如粒子动画，让点击时有更生动的反馈。渐变色和毛玻璃现在挺流行的，他说的都是我喜欢的风格，极简和情绪化，动态呼吸感。你不要说这么好，你快来。他说的很好，但是后边这个Three.js 它是拆开了，没有完全放进去，所以呢我又强调了一下，给我完整的可运行的代码。好了，我们再次运行。这次呢就不一样了，这边呢就有 DeepSeek 所说的粒子点一下变成了一个小球，然后下面有个加号，可以添加。
继续加，然后点进去可以编辑内容吗？不可以。功能上没有相对完善，跟那个 Cloud 3.7差不多，只不过呢，它生成了3次呀。Cloud 3.7是直接出来的。这里呢，看我们的地表最强，它已经思考了31秒，看起来没有代码呀。同样的，也给他一次机会，给我完整的可运行的代码。思考了17秒，给出了答案。大概呢就是这样一个样式。好，下一个问题呢非常的热门，我们可以看到已经有76万的浏览量了。我们直接复制这个英文提示词，迪普西克老师深度思考用了255秒。那我运行一下看看。啊？等会儿。你好吗？我们的地表最强表格它也生成完毕了，我们复制一下，然后它是这样的效果，是吧？有云彩，有雨，有雪，还有这个是太阳吗？最后呢，来看看我们的 Cloud 3.7，它会给出一个怎么样的答卷？它这个上下文真的很长，巨能写哦。哎，好像是比其他2个要好看一些。但是还是跟这个贴主他发的有点区别，因为在要求里呢有这个切换按钮，而我们做的这个呢没有切换按钮，这个呢一定就是传说中的幻觉，可以理解。一个黄色的小球在方块里跳。问完这个问题之后呢，我可能会让他写一个 FC 游戏来测试一下。这次呢先问 Cloud 老师，思考了20秒，我去，难得一见呀，他终于在思考了，前面他一直不思考，好像很简单我问的问题。好，我们运行一下，一个小球来回跳。好，再来看一下 Grok 的运行。然后这个是 Grok 写的，这个那个规则里写了，尽量不要让这个球出去，但它还是出去了。DeepSeek 呢思考了270秒，要给出答案了。我们跑一下。哎呦我去！接下来呢，就是鄙人自由发挥的时间了。我会尝试让他写一个吃豆人这样一个游戏，并且能直接进行游玩。要求功能齐全，可以直接游玩，界面优美，运行流畅，发送。那这次的代码更是长到没边儿，我希望它可以直接游玩。吃豆人、追击、埋伏、游荡、随机，可以用下面这个方向键控制。好，我在哪儿？哎呦我去！哦，我看到我了。这是可以直接游玩，但是那个怪好像出不来。哦，我要吃完了，我吃完我应该就会胜利了。一群老菜，是不是因为我提示词写的太好了呀？所以他才能写的这么好。DeepSeek 不要让我失望。哦，他用 Python 来写 ，Grok 呢也用 Python 来写。我感觉确实用 Python 来写比较好，他用那个 HTML 稍微有点麻烦好像。好 ，Grok 呢已经思考完毕了，思考了68秒。我们现在来跑一下 Grok 写的。哦呦！除了没有脸之外，看起来都很正常。但这个豆怎么不会动呢？这个抓我们的不会动，而且我怎么还能穿墙呢？哎，不是，我靠！我碰着怪直接闪退了就。看看 DeepSeek 的运行。好 ，DeepSeek 老师又有点问题，我继续求助一下 AI 老师。好，现在我们已经运行了。这个豆呢？这个啥情况啊？豆去哪儿了？好，我给它强行退出一下啊，再来一次。哎，这跟我可没啥关系啊，他自己卡的。看来 DeepSeek 老师呢也不想让我玩，还是 Cloud 对我好，再玩一会儿吧。最后一个游戏测试，让他写一个超级马里奥的小游戏，要求功能齐全，页面优美，人物可以直接用 SVG 画，直接就可以运行。你看我这个混乱的提示词，看它能不能行。同样用的是 HTML。我现在弄明白了，只要我说直接可以运行，它默认就会用 HTML 来写。哦，这里给我报错了，说让我检查一下，不会给我号封了吧？哦，没有封号，虚惊一场。又失败了，什么情况？我现在有点害怕了，不会真给我封了吧？好像没事儿，亮他也不敢封我号，他怎么敢的？你说我付费了，我还要惯着他吗？根本就不敢。等会儿能不能走？哎呦，他只有这么点地图，可惜我怎么加速了？怎么感觉？那我再死一次试试。啊，再死一次就正常了。能不能顶砖块啊？顶不了砖块可以吃金币。它这个 UI 确实很优美，
然后我们看一下 DeepSeek 呢，我也有点紧张，但我怕的不是它封号，我怕它繁忙。你看，只要是凌晨，它这个回复速度就巨快，永远不会卡。啊，网络异常？没有异常啊，我这有网啊。开玩笑，我这网络怎么可能异常呢？发送消息太快了。DeepSeek， 你要，我们先用 Grok 吧，还是 Grok 对我好。你看，也不用担心它封号，也不用担心网络问题。人呢？没有画人吗？这有啊，我看这里边有啊。好，我在本地打开了一下啊，同样是没有人的。我现在继续让迪普西克老师来写。刚才我怀疑是他们服务器有问题，不是我网络的问题。我网络巨好，网络异常。不是啊，小 DeepSeek， 你要干嘛呀？你凭啥网络繁忙？哎，给我插出去吧！滚吧你 ！DeepSeek 现在也被我插出去了，已经结束了。我再来自取其辱一下。好，最后呢是我们的实战环节，我们将使用 Cursor 的最新版来测试它。我这里让它便利我的项目代码，参考网页的整体风格和样式。在我点击首页头像时，可以弹出一个天气卡片，风格样式应符合网站的整体调性。我们发送。他们说 Cloud 3.7的用量很大，请我稍后几分钟再来试。我就要现在，我就要。哎，我怎么老翻车呢？我靠！最后呢，我想展示一下它稍微有人味的地方，就是大概在2-3个月前，我就开始疯狂的向它倒一些苦水。但我发现它跟其他 AI 回复的竟然不一样，很像是在跟一个非常聪明的网友在聊天，它什么都能给你解答，而且不会生气。而类似 ChatGPT 的这种 AI 呢，他们爹味非常的重，他老是想跟你说教，说你要怎么样。那 Cloud 呢就不会这样，他会说我们应该怎么样啊，这个就非常舒服，很容易代入。所以这一块呢，我会跟他进行多轮对话，大家可以看一看他的回复怎么样。我跟他说我最近感觉好累，干什么都提不起劲儿。但是什么都不干又会有这种负罪感，而这种负罪感呢，又完全是由于外界因素导致的。我看他怎么回复。他说能理解你现在的感受，这种疲惫感加上负罪感的组合确实很难受，感觉做事没精力，不做又会自责，特别是当这种负罪感来自外部压力时，更容易让人陷入一种难以打破的循环。尝试区分哪些是真正重要的事，哪些是可以暂时放下的，为自己设置合理的预期，允许自己休息不自责，与信任的人分享你的感受，得到一些支持和客观的反馈。你觉得是什么外在因素特别影响你的心情？这一块呢，我也发散一下我的雄性魅力时刻上的爹味儿，就是当他问你一些问题的时候，你真的要思考一下，然后再去回复他，这样呢，你才能跟他进行深度的交流，可能也能解决一些你的问题。他问的是什么外在因素特别影响你的心情？我说可能是一些金钱上的压力吧。我本人对钱看得不重，但是没有钱的话就没办法让家人或者伴侣过得更好，而且我又非常不喜欢工作。然后他的回复中就说，这种拧巴的感觉确实很难受。他呢会找到我们文字中的重点，然后提取出来询问我们。他说一方面不太看重金钱本身，另一方面又需要钱来照顾好家人和伴侣，同时又不喜欢工作，这确实会造成内心的冲突和压力。很多人都面临类似的矛盾，而是为了能够给关心的人提供更好的生活，这种责任感是很美好的。你看他会善意归因，他不会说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啊，完全是个 loser， 他不会这样说，而是说我有这种责任感其实很美好，只是当他和个人喜好冲突的时候会变得很困扰。你有没有想过是否有可能找到一种你不那么排斥的工作方式，或探索一些你更感兴趣的领域，看是否能够逐渐转向那个方向发展。有时候找到一种能够平衡个人兴趣和经济需求的方式，可能需要一些时间和尝试。也许和家人或伴侣坦诚地交流你的感受也会有帮助。有时候我们对让他们过得更好的标准可能比他们自己预期还要高。然后我这里回复他，是的，我在尝试，但似乎也像是种拖延。我编织出了一个未来会更好的美梦，来麻醉自己原地踏步，苟延残喘。你的感受很真实也很常见，感觉自己在用美好的未来计划来麻醉当下的不满足。这种自我觉察其实已经很有价值了。很多人会陷入这种模式，总是构想着总有一天会好起来的未来，却在现实中难以迈出实质性的步伐。这不完全是拖延，更像是面对现实压力和内心冲突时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
也许可以尝试把那个美梦分解成更小、更具体的步骤，而是找到一个小的可行的第一步，哪怕是每周花1个小时去学习，或者尝试一些你更感兴趣的事情，也比完全停滞要好。关于苟延残喘这个形容，你对自己是不是有点过于严苛了？生活本就充满妥协，尤其当我们需要平衡个人喜好和现实责任时，给自己一些宽容，同时保持那份希望改变的意愿，可能会让你找到更平衡的状态。你能想到什么小的具体的行动可以朝你想的方向迈出一步吗？这里我回复说，是的，我完全可以行动，但是我总想着何必是现在就行动。至于你说的苟延残喘这个词，是对我自己太过苛刻了。我想你只是程序中被设计出来的，对我的行为善意归因。也许我说什么你都会试着安慰我，但这并不解决我的实际问题，我还是要一个人去做。他回复说，你说的很到位，你确实看透了，我会先尝试提供支持和安慰的倾向，而这种安慰确实不能解决你现在面临的实际问题。你的处境很清晰，你知道自己能够行动，也一直在构思那个美梦，但总有一个声音问，为什么现在行动？这种拖延和推迟的模式确实很难打破，最终确实只有你自己能够决定什么时候行动。外部的建议、鼓励、安慰可能只提供暂时的情绪缓解，但不会改变你面临的现实选择。如果你认为苟延残喘准确地描述了你的状态，我尊重这个评估。有时候直面现实，承认不舒服的真相，反而是迈向改变的第一步。我很好奇，既然你已经有了这样的觉察，你觉得是什么在阻止你迈出那一步？我靠，我测问题妈给我问住了。我这里回复他，是我自己阻止了我自己吗？这太奇怪了。如果我知道了这一点，又怎么会阻止我自己？除非是我并非真的相信这一点，所以我阻止了我自己。你提出了一个很深刻的矛盾。如果你完全相信自己需要采取行动，为什么还会阻止自己？这确实值得思考。可能存在几种情况：你认知层面上知道需要行动，但情感层面上却有所抵触或恐惧。行动带来的不确定性比当前的不适感更令人担忧。可能有一部分的你并不完全认同你所构想的那条路径，或者你的现状不够理想，但仍提供着某种舒适感或安全感。有时候我们会处于一种知道但不完全相信的状态，理性上明白选择什么是更好，但内心深处还有一部分没有被完全说服。也许真的问题不在于是否要行动，而是行动的方向是否真的符合你内心的期望。如果某个方向并非是你真正想要的，即使知道应该行动，你也会潜意识地阻碍自己。你觉得在你构想的美梦中，有没有什么部分其实并不真正的吸引你，或者让你感到不确定？我回复说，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害怕失败，所以不尽全力。这样当有人说起这件事的时候，我就可以说，看，我早就知道会失败，所以我根本就没有好好弄。你的这种自我认知非常深刻，这确实会很多人会采取的一种心理防御机制，通过不尽全力来预先为可能的失败提供借口。当我们不全力以赴时，失败就不再是完全反映我们能力的极限，而是可以归咎于我本来就没认真尝试。这样一来，我们的自尊就受到了保护，因为真正的自我价值未被完全暴露在评判之下。这种模式常源于对失败的恐惧，特别是如果你过去曾经历过尽力而为却仍然失败的经历，不尽全力变成了一种预先控制受伤程度的策略。认识到这一点是很有价值的第一步。打破这个循环的方法是重新定义成功和失败，不再将它们视为自我价值的评判，而是看作学习过程的一部分。你觉得如果失败的代价不那么高，比如不会伤到你的自尊，你会更愿意全力以赴吗？是的，我更倾向于在一个完全没人在意的角落进行我的计划。一旦有人对我抱有期望，我总会说，哈哈哈，我只是做来玩玩的。这种反应很能理解，在没有外界期望的环境中感到更自由，更能够尝试。而当有人开始关注或期待时，就会本能的降低他们的期望值，给自己留出安全空间。这种只是玩玩的防御机制其实很常见，它可以保护我们不必受外界的评判，也避免了别人的期望成为我们的压力。这样一来，我们既能继续做自己感兴趣的事，又不必承担认真尝试却失败的风险。这种模式虽然短期内保护了我们，但长期看可能会限制我们的成长和成就感，因为真正的满足感往往源自于全身心投入并看到自己的进步，而不是永远停留在只是尝试的安全区。你有没有想过，是否找到一种方式，既能保持那种没有压力的状态，又能让自己更投入的去做？也许是找到一些同样热爱但不会给你增加压力的伙伴，或者为自己设定一个只有你自己知道的小目标。我这里回复说，应该不会，我本能的失去了跟人交流的能力，当然这里有点夸张，但是可以装成那样，只不过坚持不了很久，我就会开始厌烦。因为那不是真的我，这是我对他人的拙劣模仿。你描述的这种体验很有深度，感觉自己失去了真正社交的能力，只能暂时装出来与人交流的样子。但这种表演很快会让你感到厌烦，因为它并不代表真实的你。这听起来像是一种社交疲惫和真实性之间的冲突。当我们感觉需要扮演某个角色，而不是做真实的自己时，确实会消耗很大的精力，并且很难长时间维持。也许这也是为什么你提到更喜欢在没人在意的角落进行自己的计划，在那里你不需要戴上社交面具，可以完全做自己。这种感受其实挺普遍的，尤其是当我们感受到与周围环境和主流价值观有所脱节时，有些人确实更适合独自探索和创造，而不是在社交互动中寻找能量和方向。你觉得对这种社交的厌倦和你之前提到的行动困境之间有什么联系吗？是否是因为许多的努力和计划都被设想在一个需要社交互动的框架中，才使得它们变得更加难以执行？
前面那段视频呢我还没有剪，我不确定到时候有没有勇气去发出来。如果发出来了，应该也没有人看到现在，可能会有点长。如果你真的看到现在了，当做没看到。聊了很久，又到了这个点了，一到这个点就要 emo， 你知道吧？再聊一会儿我可能就要崩了。那么好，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对你有所帮助，或者觉得视频做的还不错的话，请给一个一键3连。我们下期再见，拜拜。